华视新闻现场继续带来关心的昌洪台风啊，现在虽然已经远离了，陆上警报也已经解除，但是外围环流还是在影响台湾。大约在凌晨12点多的时候，新北市板桥区民权路跟北市世越路这里发生了路树倒塌的意外，还好是没有人员伤亡，只有波及到停在路旁的汽车。另外，北市的昌吉街建商广告围篱整个被吹倒，压在路旁停放的车辆，车主赶到现场看了都觉得好心疼。 5、6名建管处人员合力锯断树枝。新北市板桥民权路的这棵路树有2层楼高，在晚间12点多被强风吹倒，正好压到一旁停放的银色小轿车。我刚刚有自己也拍照啦，那就是看这个能不能跟区公所那边申请赔偿。无独有偶，在台北市的世苑路也有一棵3层楼高的路树被强风吹倒，砸向对接的银色休旅车，导致挡风玻璃整个碎裂。今天都没有开，就一直放在这边。 听到一声嘣一声，吓一跳，整个马路都不通了。另外，在台北市的昌吉街，则是一面架在围篱上有2层楼高的建商广告看板倒向路边，黑色的轿车直接遭殃。刚考完机而已，对吧？就觉得有点心疼。车主赶到现场直说好心疼，因为爱车才刚重新考期，看来又得进场维修。昌洪台风虽然已经远离，但外围环流仍然影响台湾，陆续传出零星灾情。记者王一仲、李明威、何梦伦台北报道。